李铁带领国足遭遇到了三大打击啊，接下来的比赛呢是没有机会进入到世界杯了，而且呢对于国足错失了很好的良机。谈到这里之前呢，欢迎大家给咱们的视频点点赞，感谢大家的认同。我们重点跟大家聊到，其实国足对战阿曼的比赛之所以会输掉，因为呢换下了高拉特，这是一点。另外呢，吴磊他在最后的时刻，其实呢他错失了两次把比分呢给反超的机会了，不至于最终打成了1-1。而且呢还有一个重磅的打击，对于国足还有对于李铁来说都是比较大的，也就是据了解到，因为呢在中超的比赛当中，其中啊广州队呢就拖欠了外援两个月的薪资，9月份10月份的薪资呢没有发，那么就导致了高拉特等外援呢他们是直接选择飞回到了巴西来进行休假了。而且呢对于我们国足的外援，包括了埃克森、阿兰以及呢洛国富这三名核心的巴西队的大外援，也就是我们规划进来的外援，那么他们呢打完我们国足现在的比赛又要飞回去巴西队了。所以说呢对于接下来呢我们国足的队伍还有中超的队伍，包括了广州队的外援，一共呢大概6名外援呢他们都要回到巴西去休假了。那么对于接下来呢我们国足的比赛可以说呢是错失了很大的机会的。而且为什么李铁还有足球协会啊花了大大好几个亿把规划的外援既然呢都规划到我们的球队的，但是还没有去重用他们，去培养他们，让他们重点在球场上去发挥呢？反而直到如今啊，那么中超比赛当中又出现了拖欠薪资的问题，所以说我们就错失了很好的一个机会。更何况呢，世界杯的比赛4年才打一届，而因为去年的比赛拖延了1年呢，那么3年之后才能够进行下一届的世界杯了。现在呢包括了洛国富、阿兰、埃克森等人，那基本上呢都超过了30岁，所以说呢他们的体能状态、他们的青春、他们的跑动状态肯定是有限的，现在还是处在下滑的状态。原本呢在今年的世界杯，国足队伍是有很大机会啊可以去冲一下世界杯的比赛的，包括我们第一轮的比赛，那么其实可以完全派上外援首发登场去打比赛的，没有必要要拖到现在对战阿曼的比赛才去首发了外援，包括了首发了阿兰、洛国富，搭档上了张玉宁以及吴磊共同来出战，其实这一套阵容啊早就应该首发出场了，没必要拖到现在。那么现在呢比赛又打输了，而据统计到呢我们国足原本呢还有4%的机会能够闯进世界杯的，但是随着对战阿曼的这场比赛打成了平手1-1之后，那么这个出现的概率呢直接跌到了4%，可以说呢跌了整整10倍之多，真的非常尴尬。大家不妨试想一下，其中呢在下半场的时候，洛国富他明明还有状态，还能够跑动，而且他自身也表示到为什么要这么早把我给换下去啊？洛国富他还很想去打了，但是李铁偏偏又要把他给换下去，少了这个核心的突破点，我们国足呢后面的比赛大部分都是防守为主了，很难说去进攻对方啊。而且呢吴磊他后面的下半场呢有两个球错失了，一个呢是他接到了王申超的传球然后去投球破门，但是这个球顶偏了没有打进，另外一个呢是吴磊他接到了埃克森的传球，当他停球的时候结果手臂碰到了球又犯规了，所以说啊两个机会都错失掉了，非常的可惜。那么直到如今啊，既然外援都知道了，那么接下来的比赛能够去打也没有多大机会能够出现了，我们国足呢本届世界杯也是没有希望了，所以干脆6名外援选择飞回到了巴西，直接选择休假了。对我们国足的比赛错失了很好的机会，明明有这么好的阵容，这么好的一副牌，有这么多外援，偏偏呢要等到现在才首发登场，而且还把洛国富给放下了，你说李铁这次的安排是不是非常不合理呢？欢迎做出你的点评来。
也欢迎大家给咱们的视频再次点赞关注，我们下期呢接着分享，下期见。